收看今天新闻报，首先带您看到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涉嫌在台北市长任内金华城案中图利，遭羁押禁见。国民党为避免再也被分化，定调挺司法正义，但对案情内容不评论。国民党前立委陈学圣说，为何蓝营同情柯文哲面对司法的处境，但无法贸然相挺，原因很简单，万一柯文哲很多话没有说，到时候证据被翻出来了，挺错怎么办？所以是否挺柯文哲不急不再早，而再挺得准。陈学圣说，虽然看到检调审讯疑似对人权的妨害，透过特定媒体放话带风向，这是程序正义，不分颜色党派都该查明导正，但案情的本质到底真相为何，这是柯文哲民众党有义务要说清楚。周宜翔自请离队， PLG 直男桃园浦原领航员当家球星周宜翔9号传出，他在8月26号凌晨2点时因酒驾婉拒受撤，同行还有吕正如等球员，因此被警方判罚18万罚单，还吊销牌照跟驾照。周宜翔不但为此付出代价，他也在坦诚行为后自请离队，获球团同意后终止合约。据了解，周宜翔不但获得球团续约，年薪高达千万，却因为酒驾误事而成为自由球员。2号凌晨，一名20多岁王姓男子因涉毒品诈欺遭通缉，驾车行经基隆市中二校四路口时被巡逻员警拦下盘查，王男见警察心虚拒检，加速逃逸，最后弃车绕跑。9号晚间，基隆警方锁定王男行踪，展开拦截围捕行动。王男企图驾车逃逸，过程中撞伤路人，员警见状连开两枪制止，顺利逮捕王男，并于车内查获上市烟弹、安非他命等毒品，全案朝毒品、妨碍公务等罪侦办。iPhone 16系列四款新机在10号台湾时间凌晨1点终于亮相，今年发表会令不少人感到非常惊艳。苹果主打的 AI 功能完整介绍以外，也有新增包括拍摄控制按钮、加大荧幕尺寸等等。 iPhone 16数字系列以及 Pro 系列的沙漠金实体机也抢先被 YouTuber 九妹开箱，不少人都大赞漂亮，而外传的价格不便爆料也是精准预测，大约有90%在苹果发表会前的爆料都实锤，接下来至明年初将掀起一波换机潮。香港天王刘德华举行今天 Is the Day 巡回演唱会，9月6号至9号一连四天都在中国深圳开唱，想不到竟发生意外。9号晚间演唱会时，舞台升降通道突然打开，专注唱歌的刘德华没发现，走过去左脚直接踩空，当场重摔，让现场歌迷看了全吓坏尖叫。好在刘德华反应快，跌倒时当下用手撑住地板保护头部，但手部疑似有擦挫伤，不确定是否有伤到骨头。画面曝光后，刘德华演唱会摔倒的关键是直接冲上了微博热搜。女星何雨文10号被媒体爆出她和母亲位于天母的公寓在8月底发生火灾事件，还出动8辆消防车，消防局初步研判是由于烟蒂酿成火灾，邻居受到波及引发不满，要求何雨文出面负责。何雨文10号在社群软体为此发文叹道，我一个都不在现场的人，现在要出来负什么责任？目前有2个热带性低气压产生，中央气象署指出，10号到明晨因热带性低气压的外围云系影响，北部及东北部有短暂阵雨，周四起水气多，降雨扩大，周末到下周一低压带影响更明显，北部、东半部及外岛都有短暂降雨的几率。气象署检任暨政吴婉华说，10号上午8时位于台湾东北方的低气压增强为热带性低气压，目前位于台湾东北方约400公里海面上，预估以西北西转偏西的方向移动，预测有机会在明天增强轻度台风。以上是今天的今天新闻报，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